却不知他精湛的演技反而引来了蛇王的注意。女人吓得转身就跑，可2条腿的人哪里跑得过没腿的蛇王？更让人绝望的是，女人刚躲进一个树丛，结果又被另一条蛇王拦住了去路。我的天啊！原来蛇王竟然一共有2条。女人见无路可逃，最终只能在一声尖叫后领了盒饭，而其他同伴也立马吓得驾车离开。可就在回去的路上，他们又偏偏被一群劫匪绑架。导演劝他们赶紧离开，谁知为首劫匪直接一枪让他闭嘴。这时同伴拿来了剧组的摄像机，结果当劫匪看到画面中的内容，当场就吓得目瞪口呆。这绝对是连哥斯拉都无法撼动的存在。美女只是想下河洗个热水澡，却不知自己竟误打误撞，反而走进了蛇王的巢穴。只见蛇王突然从她身后出现，美女刚反应过来，结果下一秒就被蛇王一口带走。与此同时，美女的闺蜜见同伴迟迟未归，于是便来到湖边四处寻找，谁知她